for the first time in ages. I wake up and don't hate it. I guess I've found some peace. Through the day to the evening, without shouting and screaming, something new to me. Alone without being lonely, getting back to the old me. It's kinda nice to feel free. Okay. 我今天又到了这个 One 的 Best Pro Shop 的前面，看一下 Best Pro Shop 干嘛呢？我要来拍一下真正的内容，因为我的视频观众 Peter Pan 可能没有拍得非常仔细，所以我今天决定来补拍这个影片给 Peter Pan， 就进去啦。 在里面左边右边看一下，进来这边上面是鹿，然后这有个火炉，我大概再照个特写，这个有一个鱼剑鱼旗鱼很大的模型，然后这个是摆放这种木船木质船，这种木头的结构让我想到什么 Yellowstone National Park。 Hi, how are you? 那我们到这个地方。好，这是加州的国旗啊。好 ，Peter Pan， 我今天带你来实地的 tour 一下。右边这边是属于越车船放船的位置，中间这一块是衣服，再过去是一些钓具钓竿。这个的最底呢是。 冲浪、帆船，还有一些钓具、船的相关的东西。左边呢是 hunting， 就是枪打猎这一块。中间这个一直到底，这是水族馆。它这个高度其实很高啊，大概有。 应该有三四十尺的高度，到底呢就是它没有什么鱼，鱼很少，但它就是 fish。好，左边过去，我们刚进来的时候是从中间那边进来嘛，然后我们现在我进来的话，左手边这边实际探访一下，这里看很多鹿啊什么的。 然后这种战术床啊，躺在上面打猎的，这是弓箭，这都是弓箭，打猎的弓箭，这个蛮酷的。打猎弓箭，看一下，然后这些鹿筒啊，这个就是打猎的用，这个，好，啊，野猪，战术背包。 打猎用的，再把它绕一圈，对，然后这也是躲在这个帐篷里，啊，用枪放出来，弓箭类的东西，打完猎以后，收进去，收起来，带走，打猎专用，然后这个其实是放枪的枪柜。 有很多猎枪啊，我们今天就不拍枪了，因为这个可能到时候被禁掉，不开枪，我们就经过枪。那这边是子弹区，改一下。啊，这个就是它的那个 GPS， 就是你就会在山上打猎，就是可以打猎专用的东西。 就是卖一些弹壳，这是弹壳，子弹就在这边了，子弹就直接在这边。这一区就是猎枪啊、打猎用的穿枪啊之类的都在这边，这边就比较不适宜小朋友，小朋友不适宜。大概就这边绕一下，为什么我没有拍这边？就是因为那天带小朋友，所以我就不经过这里。
不经过这边，不然 hunting 区其实蛮有趣的。那那天来 Peter， 因为我知道你想看那些东西，这个 hunting 区比较成年一点，那天我带小朋友就刻意的不来这一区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枪啊、子弹啊都在这一区，我只能大概的带过。对，这边全部都是一些枪子弹的区域，再带你走一走，看一下。对，那这一区就是有一些画品啊什么之类的东西。我们要走回到正门去了，正门就在这边，这边就是很多帽子区域。好，回到正门这边看过去，再带各位绕一下，我等下再用相机走一下，看一下这个船啊、越野车啊。这边当然进来就是厕所 restroom。好，这个主要的船大面是溪钓、湖钓，然后越野车。那这边就是 boat and ATV， 那主要是卖一些船啊。那天带我儿子，主要为什么说这个地方是比较适合可以带小朋友来玩？因为有很多船可以实地坐上去体验一下，然后。这边没有限制说你不能去握方向盘，不能上去船上看一看，这边就是可以让你这样上去体验一下，这种感觉小朋友很喜欢的。这样就在这边看一下。那当然这边船的旁边呢有越野帐篷区，卖一些脚踏车啊，还有登山啊，这个凹豆都是户外用品类的，这种电动脚踏车。对，这个脚踏车就$5000，电动脚踏车，这划船的。对，一个一个看一下，这是救生衣、气喘，看一下。我现在在这个船的东西拍一下 B 罗，但要开一下。拍这个脚踏车的 B 落，继续往前进。再拍拍看还有哪些地方。好，好，我要拍一个 B 落。过去那边就是钓竿，那这一边呢就是 campfire 用的东西，来带各位去看一下。 Let's go。 好，看
这边 commercial use 贵的啊，就是专门的。这是干嘛的？外面烤肉用的。基本上我不太清楚。哎，这跟我名字很像。好，椰梯。真的，我应该买这个的。这椰梯这个牌子好像真的蛮大的。再过去那边全部都是钓竿。来，再拍一下。好，我们现在在右侧进门以后，右侧到底的位置，右侧一直，然后再走到右转角的底，啊，就是这个位置。我们来拍一下它的一些 B roll。这边就是真的各种不同的钓竿、渔具相关的，应该有海钓、溪钓各种不同的，然后甚至专业级的钓竿在这个门的里面。继续再拍一下，这个为了 Peter 就拼了。放一些 B roll， 到时候编辑在里面，再给各位看一下。